剪不断线，剪线卡刀，你还会为这些问题烦恼吗？我教你几招快速解决。第一步，松开剪刀足固定螺丝。第二步，动作足按到底并保持住，再调整动刀尖和动刀咬合量，距离为0.5到1毫米。第三步，再手紧剪刀足固定螺丝，再上下运动2、3次，要保证这个刀上下活络。第四步，长按剪刀键进入，再按上下键选择 PA4， 正常参数值是100到150，数值越大声音越大。根据实际情况调好以后，按 OK 键保存，按 P 键退出就可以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想了解更多的实用技术，欢迎评论区留言。